请收看重庆卫视《大声说出来》，有请主持人龙勇。谢谢大家的掌声，心理疏导，构建和谐，咽喉爽起来，大声说出来。本栏目由桂龙药业蔓延舒宁独家冠名播出。本节目由娃哈哈营养快线特别赞助。本节目化妆由励志龙摄影独家提供。节目一开始为您介绍一下4位嘉宾：百合网首席情感专家周晓峰小姐，心理专家雷鸣老师，青年演员陆晨小姐，还有大声说出来情感导师涂磊老师，欢迎。接下来我们认识一下这对倾诉人，听听看他们的压力是什么。短片来了解一下压力倾诉。他就是太作了，关键你要说家庭条件可以的话，咱们允许这样。但是现在就是我都穷得叮当响了都。他说我浮夸，我跟他在一起半年以来，我没有吃他的，没喝他的，也没用他的，而且还经常跟他一起吃泡面。他这样说，我觉得非常的委屈。21岁的小南是一名舞蹈演员，女友佳佳是淘宝店主。2人交往的半年时间里，小南曾多次提出希望女友能够改掉爱显摆的坏毛病。谁知佳佳不仅没有因为小南的话而有半点收敛，反而愈演愈烈，让小南苦不堪言。我这样跟他在一起特累，对他倒是也没啥要求，就是希望他接点地气，实在一点，踏实一点，不要那么写摆就可以了。我们把倾诉人请上场，说个究竟。欢迎他们2位。小南，你的诉求是，请你不要再这么显摆了。他怎么就显摆了？他吧，就是太浮夸了，太能写摆了。以前吧，我说能忍也就忍了。但是现在我真的是忍无可忍，无需再忍了。怎么了我？就上次去酒吧，我一哥们儿失恋了，然后他就叫我去酒吧玩喝酒。一会儿呢，有个女的也过来，就和我们一起玩啊啥的，然后就一起打牌、聊天、喝酒、玩骰子呀什么的。不一会儿呢，你也就过来了。自打你坐在我旁边那一刻开始，我的耳根子就再没有清净过。你不是说你喜欢我就喜欢我这一点吗？我爱说话，你现在又嫌弃啦？关键你一坐下之后，你就对人家那个女的各种吹，什么名牌包包呀、名牌化妆品呀、名牌的什么，对人家各种吹，好像她什么都用过似的，很内行。然后就是人家那女的就直接也受不了了，快，就是你吹到最后怎么说的，你知道吗？还说什么这些酒吧都是你姨妈开的。姨妈开的怎么了？这有人那女的说了一句：“这酒吧其实是我开的。”哎，你怎么还在说这事儿？我不知道吗？我当时那个脸就没地儿搁了。我姨妈真的开了一家酒吧，而且那酒吧一片一片的，每个格局都差不多。我要姨妈开酒吧，我怎么不知道啊？我家里这么多事儿，我每一个事儿都跟你说呀。不止一次了都，还有那次足浴店那一次，我们家附近有一家足浴店，然后我经常去。以前就是和朋友也经常去洗脚放松啊啥的，然后我和那边经理啊、服务员啊什么都，他们都认识我，都特熟。我就打那次带了你去了就那么一次，我就再没有带他去过。又怎么了？我就不知道你到底是哪儿的大小姐脾气，还得像慈禧太后一样供着你啊！一过起来就和人家说要什么一个汉堡，还得亲自送到你的 VIP 的私人包间。你不知道足疗界它都是那种好几个人一个包间吗？我就这么一说，送到你的私人 VIP 包间。这个字眼干嘛呀？抠字眼儿。那服务员当然就不乐意了，然后他还冲人家吼，你冲人家吼啥吼呀？还说什么我就是不想打电话，我就是让你送吗？你知道我谁吧？我们顾客是上帝。是服务员的态度不好，我就不满意他态度。那不送就不送嘛。服务员怎么说的？啊，你自己打电话吧，你自己订吧。我们花了这么多钱来做足疗，好吧？他都不服，那让他干嘛呀？但是人家那是一个营业场所，你至于和人家那样吗？吵得人家什么包房里边客人都能听得到呀。最后闹得保安都过来了，
围着我俩。我生气的不仅是因为那服务员，还有是你知道吗？你作为我的男朋友，你不帮我说，你胳膊肘往外拐，你就站在那根本就不动，就让我跟他们一大群人吵，我当然很生气了。我要是再帮着你，咱就甭想出去了。要不是我后来赔礼道歉，然后又说好话的，咱们那天就甭想出那足疗店了。反正你办那事儿就特别丢人。还有我平时喝水怎么了？你是在我出钱的时候，你会喝其他饮料；你买东西的时候，你就只买矿泉水。我喝水只是爱喝水，而且喝水的话解渴，那些碳酸饮料什么都不解渴。那我掏钱的时候，你为什么不叫一营养快线吗？有什么显摆的？喝营养快线，你觉得他就显摆了吗？就是啊，没有显摆，我就喜欢。他就吃方便面也要显摆，吃方便面也要显摆。吃方便面怎么又显摆了？那次吧，我正好在家里面，然后呢，我就在煮那个红烧牛肉面，那个一会儿呢，他也就过来了。过来之后呢，我心想没啥招待的，我就给他泡一个方便面吃吧。然后你就那个跑到我厨房里面，就一闻，哎，这红烧牛肉面的呀，不对呀，人家喜欢吃海鲜的，还让我魔掌我去买呀什么的。我那是7楼。没有电梯，没有电梯是你自己选择的，你破房。一个方便面，你至于吗？又不是真。哎，那又怎样？我是你女朋友，你不知道我的生活习惯了，我就不喜欢吃红烧牛肉面，我就爱吃海鲜的。对呀，就像你爱喝矿泉水，我爱吃海鲜的，我又怎么了？我就非得吃点海鲜味的。你这个去给我买，我饿了。女孩子嘛，对吧？女孩一些小任性、小脾气啊，我能忍就忍了，然后挺也就对付过去了。但是你有时候做的一些事情真的是特别过分。努力说明。就那个上次那个看电影，我也真是长了见识了，真是长了见识了。看破电影吗？真是。那天你和你们朋友说要去吃饭吧 ，OK，那算我的，我请了。吃完饭的话又要去看电影，那咱就去呗。去的路上一路各种说，然后说什么很多人约他，求了他去看电影都不去。还是做着给我面子，本来就是啊！你以为姐没人追，没人喜欢啊？我就是给你面才腾个时间跟你一起看电影啊！别介，您这面子太贵了，还是别给了，我要不起啊！看个电影都要 VIP 的票，哎，你普通票就看不了了。你这人怎么这样说啊？我跟你在一起这么久，我就一次，好吧？你知道那票多少钱一张吗？那票160一张，4人就600多块钱，2个小时。其他人在一块儿啊？对啊，我2朋友特别好的。然后我就转过去呀，他们说咱们看普通票就得了。我一看人家转过去，3个女的就这样手插着手，就干等着我付钱似的。要不然呢？你让我姐妹给钱，我在没有男朋友的时候，就是那几个姐妹带我吃带我喝，那会儿我没工作没收入。才有男朋友了。现在有男朋友，对啊，你请他们享受一下又怎么样嘛？别说你那些姐妹，经常在我面前什么说她那些姐妹的什么男朋友呀，什么都是啥的。本来就是啊，我没有说。是吗？事实是这样的吗？那一次你和你的朋友们，然后在 KTV 唱歌，叫我过去，开门那一瞬间，一个小包间，满满的坐了10几号人。那天是周末，然后我们订房晚了，没有房了。然后我还带2包烟过去了，拿出去之后，在那一瞬间，一下一干不剩。别人抽你烟是给你面子，不是这个人还不抽你这根烟吗？给我面，那些烟都没有见过。你揣2包什么烟呢？2包中华呀，软中华呀。可是他就是心疼他的2包烟。你平时抽烟吗？我不抽烟啊。那你干嘛带2包烟呢？这不是你又不抽烟，人家买2包这么贵的烟。你买的烟跟他显摆什么关系？我寻思就是说，可能你那边有朋友说喜欢抽烟啊什么的，我没带2包就过去了。是你自己买的。我听到这儿的时候，我没有去介意那烟的牌子、那烟的价钱贵不贵、那烟的牌子好不好，我没介意。我听到这儿的时候，我想的是一个小包间儿，顶多里头能挤20个人。你带的是2盒烟，也就是40根，桌上一放，歘歘歘全没了，就说明他这些比较高大上的朋友，有的是拿了1根，有的还加了1根，对，有的甚至揣1根加1根叼1根。所以说嘛，我对他那朋友也是别人喜欢你那件事给你面子，什么叫高富帅啊？这还不算完，当天我倒是来的也挺晚的，也倒是挺不好意思的。然后我就给他们点了1瓶洋酒，然后点了几个软饮，这一晚上够折腾的呀！我这么喜欢唱歌的人，我一首歌都没唱，干听你们那些朋友狼哭鬼嚎了。那正好证明你谦让啊，你让别人唱，你多好啊，这个人。你看你们那些朋友唱的哪首歌才调上呀？那你管别人的，别人爱怎么样怎么样，关你什么事儿？而且就是我那天是股东，
我花了那么1000多块钱，我一口吃的没吃，一口喝的没喝。你自己不吃，你自己不喝，我又没拦着你。你看你们那些朋友怎么喝，连洋酒都不会喝。你也说你是洋酒该怎么喝啊？就你那些朋友啊，什么喝洋酒都是净饮，直接把洋酒打开盖，然后倒杯子里面直接净饮，都不知道兑饮料，以为是饮料就是另点的，就是另喝的。别人就喜欢这样喝，不屑于兑软饮。不能只看怎么喝酒，怎么往耳朵上加烟来判断人家，判断一些人，你得听他们聊什么，他们都聊什么呀？就瞎聊呗，什么那个企业是他爸开，那个企业是他妈开的。后来听他说有什么房地产的，什么搞房地产，我才知道卖房子。卖房子不是房地产吗？那不是房产吗？而且最后他们也都喝大了，喝大了之后呢，我那会儿包间里面也比较暗，然后我怕那个地滑，怕你们那些朋友还摔倒，我好心我就过去开灯了。开灯之后呢，我一看，简直了，真的到动物园了。头发各式各样色的，五颜六色，朋克呀，什么杀马特贵族发型。你管别人，你说我朋友杀马特贵族发，那你看你自己那个囧样的，还不是洗剪吹重金属？我怎么了？我这杀马特，我这洗剪吹，怎么便宜也得380，他们的洗剪吹最多15块钱。你也说都是洗剪吹，那你们都是洗剪吹啊？合着？洗剪吹也是有档次的呀，有价钱高低之分的呀。你这发型跟老雷的发型差不多一样，就两边光那种。雷鸣是多少钱？我这个啊，20块钱。20块钱。还有你身上那带了翅膀是什么意思？这就是一个日本的潮牌的衣服，然后设计的一个带小菜。这衣服多少钱？2000多吧。2000多是吧？对。据我所知，这个应该是国内设计师的品牌。当初刚开始出来的时候，日本设计的。对，反正穿上也挺舒服的。然后也没有那么贵了。还有一些爆款，人家2000就2000，咋地呀？我就觉得他老说他女朋友显摆，但我觉得他也有点显摆。说别人之前先看看自己。是这样的，在淘宝上他有很多爆款什么的，他那些仿货，我这是真货呀，我这是专卖店买的，2000多块钱。在哪儿啊？专卖店？在上海买的。在上海也没有这个专卖店。他就不能去上海买一个，对吧？这怎么了？挺合适。关键是我看着他穿这个就像愤怒的小鸟。看吧，这就是你的品味，你还说我的朋友了，你自己也好不到哪儿去吧？你那些朋友我真是不想说。还有一次，真是作到家了。作。那次你和你们朋友去吃饭。大晚上的天太冷，然后打电话给我说让我去开车接他，我那会儿都睡家，我2、3天没有休息了都。让你接一下我就怎样？那赶紧开车接人去，肯定要接他呀。接，我正准备出门了，然后结果结果你的电话又打来了，打来之后就说你们朋友都开的奔驰呀、宝马呀、好车呀啥的，说我这个车破，我也不知道他啥意思，然后我就花了300块钱专门去租了一个宝马车。你自己要租的，我不知道，我没让你。我还又专门花了300块钱去接你。我有让你去。结果我到了一看呢，事实呢，事实不是这样的。事实是哪样的？我连个车影子都没见着，什么都是一些自行车呀、摩的呀、蹦蹦车呀，还有什么电动车呀。吃烧烤摊外边，他那个。9点过的时候，当时我们来的特别早，就不能停车。他们的车通通都停到地下车库去了。你是11点过后才来的，那个点就可以停车了。这个你自己有车，刚才你说是吧？有啊，车的话是男人的蒙面，男人可以没有房，但是一定要有车。那开自己车去就行了呀。他嫌我车破呀。你什么车呀？我福特呀。他那个车是个2手车，还是个朋友合买的，还是借钱买的？自己老实开自己的车，福克斯也好，或者什么车也好，俩人合买的都行，2手车也罢，是什么样就是什么样。对呀，你得坦诚相待呀。而且你还说我朋友的 KTV 那个事儿，那个烟是你自己买的，我不知道。而且你平时都不抽烟，我还纳闷了，一下进来就甩了2包这么好的烟在桌上。还有就是你来的晚吧，我说哎，你买点啤酒就行了是吧？还你倒好，你非得买点洋酒，多显面！你觉得你是给我长面，完全是给你自己长面，好吧？是你显摆，这不都是你爱显摆吗？这是给你自己长面，好吧？要不是你显摆，我绝对不会那样做的。我平时生活中都挺低调的。还低调？他显摆的事还不止这1、2件，低调。他这个衣服，他经常嘲笑我买淘宝货，那他自己呢，买一件衣服2、3千块钱，这为了这2、3千块钱，在家里吃1个多月的泡面。男人和女人不一样，女人你可以穿几10块钱淘宝货。
男人就得有自己几件像样的衣服。他还经常嘲笑我说什么，哎呀，你跟你朋友去吃个饭啊，然后去泡个温泉啊，去做个 SPA 啊，要发个朋友圈，还要那个定个位什么的，显得多么高大上。哎，不好意思啊，那至少我吃了，我用了，我玩了，我享受了，是吧？你除了我就说嘛，你除了显摆还能干啥呀？好，你这样都说我，那你看你自己呢？他在网上撒很多国外的图片，什么布拉格广场，什么金字塔、埃菲尔铁塔、泰晤士河那些，再配上一段文字，怎么说的？哎呀，今天多累呀，得放松放松。下面就是在布拉格广场上面一个背影放鸽子的图片，你去过吗？你哪儿都没去过。你知道布拉格是在哪儿吗？哪个国家吗？我不知道。就是嘛，他根本就没去过。关键我那上面也没说我去呀。你当然不会说我去了。我只是下载了一些唯美好看的图片。那你干嘛要做文字配饰呢？就是他一个文字。我此时此刻的心情就是那样色儿的呀。真的。以后再也别看微博了。你有本事你定个位啊，你定位啊，咱也真是半斤八两了。这样谁也不要说谁显摆了啊。那嘉宾们，你们怎么看呢？减压面对面，听听看嘉宾们的意见。你们2个人每个人的月收入多少？方便说吗？大概5000左右吧。我差不多3、4千吧，他没个准儿，他一阵儿一阵儿的。那你女朋友，你所谓她愿意显摆，她是拿你的钱去显摆吗？是呀，就比如说我那手机呀，这得破手机多少年了？我也跟你买过东西。其实我觉得，她一个月收入3000块钱的女孩很难做到去显摆，就可能对于女孩子来说，她没有把我们好传统，所谓勤俭持家，所谓说节俭一点过日子，把生活过得实在一点，他可能会觉得你在这方面是有欠缺的。那你一个月赚5000块钱，你身上穿了一个2000多的衣服，那你觉得你浮夸吗？就是觉得我穿衣服，然后你剪一个300多的头，据我知道，男士剪一个头发至少要20天左右就要修剪，因为我们剧组的男孩子都是要修剪。说句实在话，你要是今天把那身衣服脱下来，然后呢，穿的里面那衬衫，把它扎裤腰带里面，头发呢也不用去弄的那个鸡冠头一样，你就弄个像我这样的平头，挺精神一样，就挺好的。我说句实在话，我10多年了，我没进过理发店，我这个头发全是我自己理的，我就12年就是这样的嘛，我挣的钱不比你多啊。我觉得首先你在说你女朋友显摆的时候，你要管好你自己，你显不显摆？那个阮中华是你给他买的，车是您给他租的，酒也是您给他买的。那还有一点，我就想问这位女孩子，你是觉得名牌包包或者喝好酒，或者你的男朋友开好车，对你来说就能满足你某方面的虚荣，是这意思吗？因为每个女孩都想被人当公主一样的宠着，对吧？就是你觉得宠着是要用金钱来满足你的，但是我都没那些东西。一个人他越缺乏什么东西，他就越想表现出什么东西。我想问问您的家庭条件好吗？不太好，因为我父母都是给我的亲戚在打工。你这3000块钱有没有去照顾你的父母呢？你的父母在给你的亲戚打工，你还有时间去显摆吗？我大学的时候没有毕业，我赚到的第一笔钱全给我爸妈了。我只是想让自己过得更好一点嘛。但是我真的觉得您这方面的想法是错误的。我觉得别人有的我也应该有啊。那您就应该去努力。如果你想过要把她娶回家，至少除了这个女孩喜欢秀以外，她肯定还有很多比较好的地方。她好在哪儿啊？她这人还就是挺努力的。她怎么努力的？她是淘宝店主嘛，就是经常没日没夜的守在那个是自己开的淘宝店吗？啊，是自己开的。淘宝店主没日没夜才赚3000块钱一个月，但是他那个利润很低啊。你如果真的用心去做的话，只3000元嘛。好吧，我承认我在经营我自己的店的时候，我大部分时间是在逛别人的香水、包包店啊、衣服店啊那些。他所有的时间都这样。哥们儿，你能把你的手从那兜里拿出来吗？他一直都这样的，他觉得他自己很酷。但至少他因为他用他的酷吸引了你啊。他吸引我一点就是他对感情特别的专一。不会劈腿，不会出轨，这是我最看重他的这一点。你们相处多长时间？半年。我有一次在他枕头里面还发现他缝的一叠100块钱的钱。那钱现在还在那儿吗？现在不在，他看到我发现之后，他就把它挪地儿了。其实小南是蛮节约的一个人啊，不是存银行不行吗？
这样整着踏实呀。高枕无忧，高枕无忧，拿钱垫着。有一些鞋的话，我会用到一些地方的，我都不是说打水漂了怎么样，但是他的鞋就是打水漂了，一年四季16套衣服。哎，我不应该买吗？一个月你换了几套了？还可以买更多更好的。你就说你爱显摆就得了。你就说你没这个实力得了。咱别互相在那儿说对方显摆了，其实各自都很显。其实炫耀是人的天性，我们平时在外面每个人也会要把自己打扮得很漂亮，因为有时候打扮好一点，至少在公众场合那是一种尊重。但是你千万记着，第一个，女人穿衣服不仅是穿的是衣服，穿的是自己的品味。这个品味不是衣服是什么样的牌子，而是你脑袋里边装着什么样的知识。小南刚才说了这么句话：男人不能没有车，男人可以没有房，男人必须有几件好衣服，我要在外面跟人家谈生意的等等。当这个男人必须有车，有几件好衣服，这是面子。那房子是干嘛的？房子是以后安身立命过日子的，房子是里子。你的生活里现在是只重面子，没有里子，只有面子，没有里子。刚才其实佳佳说了句话，我也应该拥有别人拥有。对呀，你付出了别人付出的吗？你刚才也说了，你在很努力的工作赚钱的时候，用大量的时间去看别人淘宝店里边的名牌包、名牌的衣服，你用少量的时间很努力的赚钱，在自己的淘宝店卖自己的面膜，你真的很努力的赚钱了吗？浮华是有毒的，浮华的毒会让人上瘾。什么时候就上瘾了？我手里拿着一个特别大牌的包包，一个奢侈品，我爽；我手里没拿，我看龙勇手里拿一个，我痛苦。这个时候就开始中毒了，就恨不得想尽办法去占有了。不要以为接近了财富就拥有了财富。事实上，钱很多东西买不来那些真正要付出去学习所能获得的。你钱你能买来包包，买得来你的品味吗？你与其追求名牌，不如把自己弄成名牌。那个时候就无需再要名牌，因为你自己就是名牌。什么事儿到了你身上就沾了你的光，你现在是沾那包的光。所以说现在与其把钱去花在那些个什么衣服啊这些东西上面，你为什么不多学点东西呢？为自己的工作加把油，对不对？你将来有了知识，有了文凭，有了好的工作，你还不愁这些东西不来吗？其实你们俩之间，如果要踏踏实实的过日子，要帮助对方回归节俭，还有个最好的方式，你们要让对方节俭，首先自己省。你要是每天就跟我这样理个平头，天穿的特别的节俭，钱都省给他，他好意思挥霍吗？他不好意思。夫妻之间都是将心比心的，看着自己的男朋友这么节俭，我好意思挥霍吗？这样就形成了一个良性循环了。如果你也献，我也献，大家往死里斗着献，看谁献得过谁，总共3000、6000，也就加起来9000块钱，那肯定就献光了嘛。所以说，但凡是有一个省一省来感动一下对方，都不至于到今天这地步。李嘉诚有一段话送给你们，特别有意思。当你放下面子去赚钱的时候，说明你已经懂事了；当你已经可以用钱来赚回面子的时候，说明你已经成功了；当你可以用自己的面子去挣钱的时候，祝贺你，你已经成为一个人物了。但是如果你一天到晚还无所事事，抽烟喝酒吹牛皮，然后一天到晚在乎所谓面子的时候，那说明你这一辈子也就这样了。这句话送给你们。我们今天4位嘉宾，包括主持人在这儿，带着轻松的交谈的氛围，但绝对不是嘲笑你们啊，是希望你们在这种轻松的氛围当中，认识到生活当中的一些深刻的道理。这个道理，希望今天的大声说出来，能够给予你们产生正耳发聩的影响。佳佳呢会去密室当中啊，好好想想看，该跟小南说些什么，到底两个人要不要在一块好好的生活，踏踏实实的生活，这才是你们应该考虑的问题啊！去密室当中好好琢磨琢磨。来，小南啊，大声台上，
大声说出来。让我牵住你的手，不再放开，让我陪你走下去，苦乐相伴，感谢你让我领悟，让我大声说出来。佳佳，在我心目中你一直是我的女神。虽然你的一些的举动和一些做法确实有时候特别虚荣，但是咱们在一起一直磨合着，一直适应着彼此。我就是希望呢，咱们俩以后能好好的在一起，不要那么多浮夸的东西，不要那么多虚荣的东西，踏踏实实的在一起过日子生活。我也很珍惜这段感情，我也希望你不要继续再这么浮夸下去了。有些时候你做的行为太过分了，让我也接受不了。慢慢改，慢慢改。对，确实，你们说今天录完节目，明天就两个人大变样，这个也不现实啊。但是逐渐的让我们的生活归于一种朴素的、幸福的状态。那接下来我们听听看现场观众的意见。100位观众，如果你们希望小南和佳佳在一起的，请按赞成键；如果你们觉得不合适在一块儿，请按反对键，请按键。佳佳捂着嘴干嘛呀？很紧张，有点紧张，我不知道大家怎么看我们这段感情。那如果是确实很遗憾呢？不是，你愿不愿意跟小南在一块儿吗？我不知道。好，我现在告诉你，现场77%的观众，赞成你们在一块儿。可是最终的选择权不在大家这儿哈，是在你们彼此。那小南待会儿会为你升起选择柱，面对选择柱，你有2个选择：第一，转身离开，放弃你们这段感情；或者选择继续和佳佳牵手，会按下这个红色按钮。按下之后，密室门会打开，佳佳要么从密室中走出来和你牵手，要么就留在密室当中和你分开。好，来，请为小南升起选择柱。请选择。你有很多缺点，但是我还是觉得要珍惜这段缘分，然后还是不想放手，还是给大家一个机会。开心哈！我为你们开心的是，我们的嘉宾还是让你们知道未来的人生路该怎么走。谢谢，再见，谢谢主持人，谢谢节目。谢谢。一口吃的没吃，一口喝的没喝。你自己不吃，你自己不喝，我又没拦着你。你看你们那些朋友怎么喝，连洋酒都不会喝。你也说你是洋酒该怎么喝啊？就你那些朋友啊，什么喝洋酒都是净饮，直接把洋酒打开盖儿，然后倒杯子里面直接净饮，都不知道兑饮料，以为是饮料就是另点的，就是另喝的。别人就喜欢这样喝，不屑于兑软饮。不能只看怎么喝酒，怎么往耳朵上加烟来判断人家，判断一些人，你得听他们聊什么，他们都聊什么呀？就瞎聊呗，什么那个企业是他爸开，那企业是他妈开的。后来听他说有什么房地产的，什么搞房地产，我才知道
卖房子。卖房子那不是房地产吗？那不是房产吗？而且最后他们也都喝大了，喝大了之后呢，我那会儿包间里面也比较暗，然后我怕那个地滑，怕你们那些朋友还摔倒，我好心我就过去开灯了。开灯之后呢，我一看简直了，真的到动物园了，头发各式各样色的，五颜六色，朋克呀，什么杀马特贵族发型。你管别人，你说我朋友杀马特贵族范，那你看你自己那个囧样的，还不是洗剪吹重金属？我怎么了？我这杀马特，我这洗剪吹。怎么便宜也得380，他们的洗剪吹最多15块钱。你也说都是洗剪吹，那你们都是洗剪吹啊？合着？洗剪吹也是有档次的呀，有价钱高低之分的呀。你这发型跟老雷的发型差不多一样，就两边光那种。雷鸣是多少钱？我这个啊，20块钱。20块钱。还有你身上那带俩翅膀是什么意思？这就是一个日本的潮牌的衣服，然后设计的一个带小菜。这衣服多少钱？2000多吧。2000多是吧？对。据我所知，这个应该是国内设计师的品牌。当初刚开始出来的时候，日本设计的。对，反正穿上也挺舒服的。然后也没有那么贵了。还有一些爆款吧，你人家2000就2000，咋地呀？我就觉得他老说他女朋友显摆，但我觉得他也有点显摆。说别人之前先看看自己。是这样的，在淘宝上他有很多爆款什么的，他那些仿货，我这是真货呀，我这是专卖店买的，2000多块钱。在哪儿啊？专卖店？在上海买的。在上海也没有这个专卖店。他就不能去上海买一个，对吧？这怎么了？挺合适。关键是我看着他穿这个就像愤怒的小鸟。看吧，这就是你的品味，你还说我的朋友了，你自己也好不到哪儿去吧？你那些朋友我真是不想说。还有一次，真是作到家了。那次你和你们朋友去吃饭。大晚上的天太冷，然后打电话给我说让我去开车接他，我那会儿都睡下，我2、3天没有休息了都。让你接一下我就怎样？那赶紧开车接人去，肯定要接他呀。接，我正准备出门了，然后结果心不甘情不愿。结果你的电话又打来了，打来之后就说你们朋友都开的奔驰呀、宝马呀、好车呀啥的，说我这个车破，我也不知道他啥意思，然后我就花了300块钱专门去租了一个宝马车。你自己要租的，我不知道，我没让你。我还用专门花了300块钱去接你。我有让你去。结果我到了一看呢，事实呢，事实不是这样的。事实是哪样的？我连个车影子都没见着，什么都是一些自行车呀、摩的呀、蹦蹦车呀，还有什么电动车呀。去烧烤摊外边，他那个。9点过的时候，当时我们来的特别早，他不能停车，他们的车通通都停到地下车库去了。你是11点过后才来的，那个点是可以停车了。这个你自己有车，刚才你说是吧？有啊，车的话是男人的蒙面，男人可以没有房，但是一定要有车。那开自己车去就行了呀。他嫌我车破呀。你什么车呀？我福特。他那个车是个2手车，还是个朋友合买的，还是借钱买的。自己老实开自己的车，福克斯也好，或者什么车也好，俩人合买的都行，2手车也罢，是什么样就是什么样。对呀，你得坦诚相待呀。而且你还说我朋友的 KTV 那个事儿，那个烟是你自己买的，我不知道。而且你平时都不抽烟，我还纳闷了，你下机场就甩了2包这么好的烟在桌上。还有就是你来的晚吧，我说哎，你买点啤酒就行了是吧？还你倒好，你非得买点洋酒，多显面！你觉得你是给我长面，完全是给你自己长面，好吧？这不都是你爱显摆吗？这是给你自己长面，好吧？要不是你显摆，我绝对不会那样做的。我平时生活中都挺低调的。还低调？他显摆的事还不止这1、2件，低调。他这个衣服，他经常嘲笑我买淘宝货，那他自己呢？买一件衣服2、3千块钱，这为了这2、3千块钱，在家里吃1个多月的泡面。男人和女人不一样，女人你可以穿几十块钱淘宝货，男人就得有自己几件像样的衣服。他还经常嘲笑我说什么？哎呀，你跟你朋友围着我俩，我生气的不仅是因为那服务员，还有是你知道吗？你做我的男朋友，你不帮我说，你胳膊肘往外拐，你就站在那根本就不动，就让我跟他们一大群人吵，我当然很生气了。我要是再帮着你，咱就甭想出去了。要不是我后来赔礼道歉，然后又说好话的，咱们那就甭想出那足疗店了。反正你办那事儿就特别丢人。还有我平时喝水怎么了？
你是在我出钱的时候，你会喝其他饮料；你买东西的时候，你就只买矿泉水。我喝水只是爱喝水，而且喝水的话解渴，那些碳酸饮料什么都不解渴。那我掏钱的时候，你为什么不叫营养快线吗？有什么显摆的？喝营养快线，你觉得它就显摆了吗？就是啊，没有显摆，我就喜欢喝。吃方便面也要显摆，吃方便面也要显摆。吃方便面怎么又显摆了？那次吧，我正好在家里面，然后呢，我就在煮那个红烧牛肉面，那个一会儿呢，他俩就过来了。过来之后呢，我心想没啥招待的，我要给他泡一个方便面吃吧。然后你就那个跑到我厨房里面，这一闻，哎，这红烧牛肉面的呀，不对呀，人家喜欢吃海鲜的，还让我魔掌我去买呀什么的。我那是7楼。没有电梯，没有电梯是你自己选择的，你破防。一个方便面，你至于吗？要不是真……哎，那又怎样？我是你女朋友，你不知道我的生活习惯了，我就不喜欢吃红烧牛肉面，我就爱吃海鲜的。对呀，就像你爱喝矿泉水，我爱吃海鲜的，我又怎么了？我就非得吃点海鲜味的。你这个去给我买，我饿了。女孩子嘛，对吧？女孩一些小任性、小脾气啊，我能忍就忍了，然后挺就对付过去了。但是你有时候做的一些事情真的是特别过分。努力说明。就那个上次那个看电影，我也真是长了见识了，真是长了见识了。看破电影吗？真是。那天你和你朋友说要去吃饭吧 ，OK，那算我的，我请了。吃完饭的话又要去看电影，那咱就去呗。去的路上一路各种说，然后说什么很多人约他，求了他去看电影都不去。他是做着给我面子，本来就是啊！你以为姐没人追，没人喜欢啊？我就是给你面才腾个时间跟你一起看电影啊！别介，您这面子太贵了，还是别给了，我要不起啊！看个电影都要 VIP 的票，哎，你普通票就看不了了。你这人怎么这样说啊？我跟你在一起这么久，我就一次，好吧？你知道那票多少钱一张吗？那票160一张，4人就600多块钱，2个小时。其他人在一块儿啊？对啊，我俩朋友特别好的。然后我就转过去一下他们说咱们看普通票就得了。我一看人家转过去，3个女的就是这样手插着手，就干等着我付钱似的。要不然呢？你让我姐妹给钱，我在没有男朋友的时候，就是那几个姐妹带我吃带我喝，那会儿我没工作没收入。才有男朋友了。现在有男朋友，对啊，你请他们享受一下又怎么样嘛？别说你那些姐妹，经常在我面前什么说她那些姐妹的什么男朋友呀，什么都是啥的。本来就是啊，我没有说。是吗？事实是这样的吗？那一次你和你的朋友们，然后在 KTV 唱歌，叫我过去，开门那一瞬间，一个小包间，满满的坐的10几号人。那天是周末，然后我们订房晚了，没有房了。然后我还带2包烟过去了，拿出去之后，在那一瞬间，一下一根不剩。别人抽你烟是给你面子，不是这个人还不抽你这根烟吗？给我面，那些烟都没有见过。你揣2包什么烟呢？2包中华呀，软中华呀。合着他就是心疼他的2包烟。你平时抽烟吗？我不抽烟啊。那你干嘛带2包烟呢？这不是你又不抽烟，人家买2包这么贵的烟。你买的烟跟他显摆什么关系？我寻思就是说，可能你那边有朋友说喜欢抽烟啊什么的，我没带2包烟就过去了。是你自己买的。我听到这儿的时候，我没有去介意那烟的牌子、那烟的价钱贵不贵、那烟的牌子好不好，我没介意。我听到这儿的时候，我想的是一个小包间儿，顶多里头能挤20个人。你带的是2盒烟，也就是40根，桌上一放，歘歘歘全没了，就说明他这些比较高大上的朋友，有的是拿了1根，有的还加了1根，对，有的甚至揣1根加1根叼1根。所以说嘛，我对他那朋友也是别人喜欢你那件事给你面子，什么叫高富帅吗？这还不算完，当天我倒是来的也挺晚的，也倒是挺不好意思的。然后我就给他们点了1瓶洋酒，然后点了几个软饮，这一晚上够折腾的呀！我这么喜欢唱歌的人，我一首歌都没唱，干听你们那些朋友狼呼鬼嚎了。那正好证明你谦让啊，你让别人唱，你多好啊！这个人，你看你们那些朋友唱的哪首歌才吊上呀？那你管别人的，别人爱怎么样怎么样，关你什么事儿？而且就是我那天是股东，我花了那么1000多块钱，我去吃个饭啊，然后去泡个温泉啊，去做个 SPA 啊，要发个朋友圈，还要那个定个位什么的，显得多么高大上。哎，不好意思啊，那至少我吃了，我用了，我玩了，我享受了，是吧？你除了我就说嘛，你除了显摆还能干啥呀？
你这样都说我，那你看你自己呢？他在网上撒很多国外的图片，什么布拉格广场，什么金字塔、埃菲尔铁塔，泰晤士河那些，再配上一段文字，怎么说的？哎呀，今天多累呀，得放松放松。下面就是在布拉格广场上面一个背影放鸽子的图片，你去过吗？你哪儿都没去过。你知道布拉格是在哪儿吗？哪个国家吗？我不知道。就是嘛，他根本就没去过。关键我那上面也没说我去呀。你当然不会说我去了。我只是下载了一些唯美好看的图片。那你干嘛要做文字配饰呢？就是它一个文字。我此时此刻的心情就是那样色儿的呀。真的。以后再也别看微博了。你有本事你定个位啊，你定位啊，咱俩真是半斤八两了。这样谁也不要说谁显摆了啊。那嘉宾们，你们怎么看呢？减压面对面，听听看嘉宾们的意见。你们两个人每个人的月收入多少？方便说吗？大概5000左右吧。我差不多3、4千吧。他没个准儿，他一阵儿一阵儿的。那你女朋友，你所谓她愿意显摆，她是拿你的钱去显摆吗？是呀，就比如说我那手机呀。这得破手机多少年了？我也跟你买过东西了吧。其实我觉得，她一个月收入3000块钱的女孩很难做到去显摆，就可能对于女孩子来说，她没有把我们好传统，所谓勤俭持家，所谓说节俭一点过日子，把生活过得实在一点，她可能会觉得你在这方面是有欠缺的。那你一个月赚5000块钱，你身上穿了一个2000多的衣服，那你觉得你浮夸吗？就是觉得我穿衣服，然后你剪一个300多的头，据我知道，男士剪一个头发至少要20天左右就要修剪，因为我们剧组的男孩子都是这样修剪。说句实在话，你要是今天把那身衣服脱下来，然后呢穿的里面那衬衫，把它扎裤腰带里面，头发呢也不用去弄的那个鸡冠头一样，你就弄个像我这样的平头，挺精神一样，就挺好的。我说句实在话，我10多年了，我没进过理发店，我这个头发全是我自己理的，我就12年就是这样的嘛。我挣的钱不比你多啊！我觉得首先你在说你女朋友显摆的时候，你要管好你自己，你显不显摆？那个阮中华是你给他买的，车是您给他租的，酒也是您给他买的。那还有一点，我就想问这位女孩子，你是觉得名牌包包或者喝好酒，或者你的男朋友开好车，对你来说就能满足你某方面的虚荣，是这意思吗？因为每个女孩都想被人当公主一样的宠着，对吧？就是你觉得宠着是要用金钱来满足你的，但是我都没那些东西。一个人他越缺乏什么东西，他就越想表现出什么东西。我想问问您的家庭条件好吗？不太好，因为我父母都是给我的亲戚在打工。你这3000块钱有没有去照顾你的父母呢？你的父母在给你的亲戚打工，你还有时间去显摆吗？我大学的时候没有毕业，我赚到的第一笔钱全给我爸妈了。我只是想让自己过得更好一点嘛。但是我真的觉得您这方面的想法是错误的。我觉得别人有的我也应该有啊。那您就应该去努力。如果你想过要把她娶回家，至少除了这个女孩喜欢秀以外，她肯定还有很多比较好的地方。她好在哪儿啊？她这人还就是挺努力的。她怎么努力的？她是淘宝店主嘛，就是经常没日没夜的守在那个是自己开的淘宝店吗？啊，是自己开的。淘宝店主没日没夜才赚3000块钱一个月，但是他那个利润很低啊。你如果真的用心去做的话，只3000元嘛。好吧，我承认我在经营我自己的店的时候，我大部分时间是在逛别人的香水、包包店啊、衣服店啊那些。他所有的时间都这样了。哥们儿，你能把你的手从那兜里拿出来吗？他一直都这样的，他觉得他自己很酷。但至少他因为他用他的酷吸引了你啊。他吸引我一点就是他对感情特别的专一。不会劈腿，不会出轨，这是我最看重他的这一点。你们相处多长时间？半年。我有一次在他枕头里面还发现他缝的一叠100块钱的钱。那钱现在还在那儿吗？现在不在，他看到我发现之后，他就把它挪地儿了。其实想的是蛮节约的一个人啊，不是存银行不行吗？这样整着踏实呀。高枕无忧，拿钱垫着。有一些企业的话，我会。欢
欢迎收看重庆卫视《大声说出来》，有请主持人龙勇。谢谢大家的掌声，心理疏导，构建和谐，咽喉爽起来，大声说出来。本栏目由桂龙药业蔓延舒宁独家冠名播出。本节目由娃哈哈营养快线特别赞助。本节目化妆由励志龙摄影独家提供。节目一开始为您介绍一下4位嘉宾：百合网首席情感专家周晓峰小姐，心理专家雷鸣老师，青年演员陆晨小姐，还有大声说出来情感导师涂磊老师，欢迎。接下来我们认识一下这对倾诉人，听听看他们的压力是什么。短片来了解一下压力倾诉。他就是太作了，关键你要说家庭条件可以的话，咱们允许这样。但是现在就是我都穷得叮当响了都。他说我浮夸，我跟他在一起半年以来，我没有吃他的，没喝他的，也没用他的，而且还经常跟他一起吃泡面。他这样说，我觉得非常的委屈。21岁的小南是一名舞蹈演员，女友佳佳是淘宝店主。2人交往的半年时间里，小南曾多次提出希望女友能够改掉爱显摆的坏毛病。谁知佳佳不仅没有因为小南的话而有半点收敛，反而愈演愈烈，让小南苦不堪言。我这样跟他在一起特累，对他倒是也没啥要求，就是希望他接点地气，实在一点，踏实一点，不要那么写摆就可以了。我们把倾诉人请上场，说个究竟。欢迎他们2位。小南，你的诉求是，请你不要再这么显摆了。他怎么就显摆了？他吧，就是太浮夸了，太能写摆了。以前吧，我说能忍也就忍了。但是现在我真的是忍无可忍，无需再忍了。怎么了我？就上次去酒吧，我一哥们儿失恋了，然后他就叫我去酒吧玩喝酒。一会儿呢，有个女的也过来，就和我们一起玩啊啥的，然后就一起打牌、聊天、喝酒、玩骰子啊什么的。不一会儿呢，你也就过来了。自打你坐在我旁边那一刻开始，我的耳根子就再没有清净过。你不是说你喜欢我就喜欢我这一点吗？我爱说话，你现在又嫌弃啦？关键你一坐下之后，你就对人家那个女的各种吹，什么名牌包包呀、名牌化妆品呀、名牌的什么，对人家各种吹，好像她什么都用过似的，很内行。然后就是人家那女的就直接也受不了了，快，就是你吹到最后怎么说的，你知道吗？还说什么这些酒吧都是你姨妈开的。姨妈开的怎么了？这有人那女的说了一句：“这酒吧其实是我开的。”哎，你怎么还在说这事儿？我不知道吗？我当时那个脸就没地儿搁了。我姨妈真的开了一家酒吧，而且那酒吧一片一片的，每个格局都差不多。我要姨妈开酒吧，我怎么不知道啊？我家里这么多事儿，我每一个事儿都跟你说呀。不止一次了都，还有那次足浴店那一次，我们家附近有一家足浴店，然后我经常去，以前就是和朋友也经常去洗脚放松啊啥的。然后我和那边经理啊、服务员啊什么都，他们都认识我，都特熟。我就打那次带了你去了就那么一次，我就再没有带他去过。又怎么了？我就不知道你到底是哪儿的大小姐脾气，还得像慈禧太后一样供着你啊！一过起来就和人家说要什么一个汉堡，还得亲自送到你的 VIP 的私人包间。你不知道足疗店它都是那种好几个人一个包间吗？我就这么一说，送到你的私人 VIP 包间。这个字眼干嘛呀？抠字眼儿。那服务员当然就不乐意了。然后他还冲人家吼，你冲人家吼啥吼呀？还说什么我就是不想打电话，我就是让你送我。你知道我谁不？我们顾客是上帝。是服务员的态度不好，我就不满意他态度。那不送就不送吧。服务员怎么说的？啊，你自己打电话吧，你自己订吧。我们花了这么多钱来做足疗，好吧？他都不服，那让他干嘛呀？但是人家那是一个营业场所，你至于和人家那样吗？吵得人家什么包房里边客人都能听得到呀。最后闹得保安都过来了，用到一些地方呢，我都不是说打水漂了怎么样，但是他其实就是打水漂了，一年四季16套衣服。哎，我不应该买吗？一个月你换了几套了？
还可以买更多更好的。你就说你爱显摆就得了。你就说你没这个实力得了。咱别互相在那儿说对方显摆了，其实各自都很显。其实炫耀是人的天性，我们平时在外面每个人也会要把自己打扮得很漂亮，因为有时候打扮好一点，至少在公众场合那是一种尊重。但是你千万记着，第一个，女人穿衣服不仅是穿的是衣服，穿的是自己的品味。这个品味不是衣服是什么样的牌子，而是你脑袋里边装着什么样的知识。小南刚才说了这么句话：男人不能没有车，男人可以没有房，男人必须有几件好衣服，我要在外面跟人家谈生意的等等。当这个男人必须有车，有几件好衣服，这是面子。那房子是干嘛的？房子是以后安身立命过日子的，房子是里子。你的生活里现在是只重面子，没有里子，只有面子，没有里子。刚才其实佳佳说了句话，我也应该拥有别人拥有。对呀，凭什么？你付出了别人付出的吗？你刚才也说了，你在很努力的工作赚钱的时候，用大量的时间去看别人淘宝店里边的名牌包、名牌的衣服，你用少量的时间很努力的赚钱，在自己的淘宝店卖自己的面膜，你真的很努力的赚钱了吗？浮华是有毒的，浮华的毒会让人上瘾。什么时候就上瘾了？我手里拿着一个特别大牌的包包，一个奢侈品，我爽；我手里没拿，我看龙勇手里拿一个，我痛苦。这个时候就开始中毒了，就恨不得想尽办法去占有了。不要以为接近了财富就拥有了财富，事实上，钱很多东西买不来那些真正要付出去学习所能获得的。你钱你能买来包包，买得来你的品味吗？你与其追求名牌，不如把自己弄成名牌。那个时候就无需再要名牌，因为你自己就是名牌。什么事儿到了你身上就沾了你的光，你现在是在沾那包的光。所以说现在与其把钱去花在那些个什么衣服啊这些东西上面，你为什么不多学点东西呢？为自己的工作加把油，对不对？你将来有了知识，有了文凭，有了好的工作，你还不愁这些东西不来吗？其实你们俩之间，如果要踏踏实实的过日子，要帮助对方回归节俭，还有个最好的方式，你们要让对方节俭，首先自己省。你要是每天就跟我这样理个平头，天穿的特别的节俭，钱都省给他，他好意思挥霍吗？他不好意思。夫妻之间都是将心比心的，看着自己的男朋友这么节俭，我好意思挥霍吗？这样就形成了一个良性循环了。如果你也限，我也限，大家往死里斗着限，看谁限得过谁，总共3000、6000，也就加起来9000块钱，那肯定就限光了嘛。所以说，但凡是有一个省一省来感动一下对方，都不至于到今天这地步。李嘉诚有一段话送给你们，特别有意思。当你放下面子去赚钱的时候，说明你已经懂事了；当你已经可以用钱来赚回面子的时候，说明你已经成功了；当你可以用自己的面子去挣钱的时候，祝贺你，你已经成为一个人物了。但是如果你一天到晚还无所事事，抽烟喝酒吹牛皮，然后一天到晚在乎所谓面子的时候，那说明你这一辈子也就这样了。这句话送给你们。我们今天4位嘉宾，包括主持人在这儿，带着轻松的交谈的氛围，但绝对不是嘲笑你们啊，是希望你们在这种轻松的氛围当中，认识到生活当中的一些深刻的道理。这个道理，希望今天的大声说出来，能够给予你们产生正耳发聩的影响。佳佳呢会去密室当中啊，好好想想看该跟小南说些什么，到底两个人要不要在一块好好的生活，踏踏实实的生活，这才是你们应该考虑的问题啊！去密室当中好好琢磨琢磨。来，小南啊，大声台上，大声说出来。让我牵住你的手，不再放开，让我陪你走下去，哭了笑。